早上五点准备出发。今天台北有个小小的记者会，嘿嘿。嗯，好，预计是六点的客运，因为昨天晚上有个工作没做完，所以提早进公司先把它处理完，然后再出门。现在已经来到了记者会的现场，看到工作人员跟等一下来宾们正在如火如茶的组装装饰用的方块啊。现在时间是11:30左右，那现场已经全部都塞好了，就在等我们的主持人钟兆哲到了，所以所有的帮手都坐下来，开始在 PK 啦。首先，在这边代表主办单位，谢谢多的选手及更多的玩家。本届赛事为魔术方块发明大赛，去年甚至举办了星光杯魔术选，来为我们表演。会已经算告一个段落了哈，觉得这个经验算是非常的有趣啊，因为我本人没有经历过这样子的场合，感谢星光啦，真的给我们有这么好的一个发挥的机会，这样不管是办活动啊，还是宣传曝光啊，都是对我们来说都是前所有的好机会，这样我觉得这次非常成功哦，那有星光集团的赞助，还又有吴伟的筹划，所以我相信一定会非常成功啊。太官腔了吧？这个你可以讲说，今天这个场地你来吗？我觉得吓到了，我觉得太盛大了，差点迟到，你知道吗？记者会原本是定在礼拜六，但是因为我们郭大要带小孩，所以他礼拜六不能，我们硬是把时间提前到礼拜三这样子，对不 对, 對？所以整个记者会的时间就是为了郭大而敲的，你不要迟到。啊，感谢你，感谢你，你真的有讲得不错，讲得不错，真的。像我刚刚就讲的七零八落的，就是还是会紧张啊，还是会紧张啊。我觉得真的台湾魔术方块界没有不能没有小文浩啊，真的吗？耶！客套一下，客套一下。没有，我是说真的啦，因为他真正会自己设计的也就是小文浩啊。虽然说现在成本太高，还是一样会有进，但是真的要设柜，然后推行这些活动，真的没有小文浩不行。啊，我觉得从这个圈子里面，自然就是要有点回馈啦，这个我觉得应该的啦，哈。好，我们星光杯见。啊，
我回来了。